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台南的国华街有一间咧卖小港仔米粉的，是真有名。讲3月初1开始要起价，小港仔米粉甲小港仔汤拢起10块，安尼一碗就变110块咯。头家讲无法度啦。第一，为着要来配合着国税局开始来开发票；第二，原物料拢起价，因的成本是增加真多，为着要维持品质，不得不才来起价，请人客会当谅解。店门口大家摆个热热肠，搁摆几若公笑肠，就算是平常时啊，人客同款坐坐，大家拢是为着这笔来的。帮我包4个小卷米粉，然后2个1个白粉汤。店员袂用替人客较小港仔米粉，这小港仔嘛较像阿萨里，一直喂碗内底空。来看这小港仔食起来真嫩，嘛 Q 底底，佮配这清甜的汤头，互人看甲脆软口流。毋过想要食，就要加开钱咯。啊，真的、我不知道。那你觉得这样涨价，你们能接受吗？还是要过来吃啊？可以啊，合理啊。怎么说？就他报税啊。台南国华街有名小港仔米粉宣布，为3月初1开始开发票，因为税率调整，佮加上原物料起价，所以小港仔米粉含小港仔汤拢起10块，单碗起到110。小卷，1公斤就已经起50万嘞。国税局要你开发票，你刚刚才叫无公平？袂啦，因为已经甲我讲差不多10摆啊。伊拢会甲你约谈。本来就是会当维持开100，得当食到的料理，即摆已经超过100，加在消费者都能理解。不过这继续起价，就降袂落来咯。在咧全球同会碰到未来，可能会阁继续起来。嗨，我是映彤，记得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要开启小铃铛哦，站起来！